我以为你是正义的化身，你却告诉我榔头上都是你的指纹。起因是开锁师傅接到了一个十分紧急的订单，刚到楼梯口，客户大哥就开始催他。大哥的身边还有一个行李箱，大概率是刚出差回来。赶紧给我把锁撬开，里面被反锁了。撬开，里面有人啊！有人，给我撬。大哥给开锁师傅看过证件之后，开锁师傅就开启了工作。期间，大哥还询问了锤子的价格，师傅回复锤子20块，加上开锁的50块，一共70块。但大哥直接给师傅100块，让他不要找了，甚至后面还直接把手上所有的钱都给师傅。门刚一撬开，大哥就拿着锤子想要冲进去，还以为师傅想要劝大哥，但没想到，你别冲动啊！不是锤子上面全部都是我的指纹呢，你妈了个！师傅，锤子在我手里是工具，在你手上那就是凶器了。